当你看到这么小的大疆 O4 穿越机，你会关心什么？拍摄还是动力还是续航呢？这期视频来带大家体验一下这个小飞机，造型很萌吧？它是一个 2S 动力的大疆 O4 Pro 穿越机，主要就是用于在这样的小公园飞行练习，还有室内的拍摄。来一起看看它的设计怎么样，飞行动力怎么样，续航怎么样。先来开箱组装，我这个是动力版本，内置 ELS 接收机的，我自己再给它装一个 O4 Pro 涂船就行了。这还有一个备用保护圈，还有安装工具，还有备用的底座和头罩。这个小飞机是 1.6 寸的，来和这个 2.5 寸的对比一下，这样看小很多。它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大头娃娃的感觉，做工很精致，很萌。机头这里是注塑的头罩，有4个减震球连接到机身碳板，这里就是装 O4 Pro 镜头的，它的碳板做了喷涂处理。中间这个是 TPU 电池固定座，横置的，尾部是接收机天线，然后这个是电源线，包了热缩管，这样这个线会比较硬。它是上中下3层的结构，一体的碳板，一体的注塑圈，最下面是涂船底托。为了驮大疆 O4 Pro， 它特意用了更大的1103 14000 kV 的电机，还上了更大螺距的前锋16364四叶浆。下面拆机安装涂船，底座4个螺丝拧下来，这里就是放涂船的，然后这个圈也是可以拆的，这个结构设计还是比较简单的，方便维护。这样只装涂船当个螺桨机飞也不是不行，不过不建议这么玩，太费桨叶。这可能是固定外置接收机和走线的制作，这个打印件建议再做轻薄点，减重。中间的飞控是格普 Taker F411 12安的 AIO， 然后拿出 O4 Pro， 把涂船拧到底座上，镜头拧到注塑头罩里。天线这里要注意，它这里的孔很大很短，我猜是为了装数位天线的，但是包装里我找了一下并没有送，所以我装的还是原装天线。这样的话必须给天线裹上胶带加粗才能夹住，扎机的话天线比较容易掉出来，所以还是建议换2个数位天线。来，这样就装好了。飞机净重 94.4 克，加上官方推荐的530毫安时 2S 电池 120.6 克，加上450毫安时 2S 120.4 克。这个电池座我试了，它可以塞下自家的530毫安时和贝塔 FPV 的450毫安时，但是再大的就塞不进去了，建议再做几个大规格的电池座。其实这个小飞机上750毫安时 2S 电池也是完全可以的。还有就是这个电池座其实也可以减重，不用做这么厚也可以。来看一下它的 PID 和滤波，一会儿飞行测试就用这套来飞。这里注意到它的油门曲线是有调过的，这点也会影响它的悬停油门，一会儿来看一下。好了，现在来外场试飞一下，遥控和飞机对好频， N3 眼镜和飞机也对好频。我是带了一个小电包和充电器，然后还有几块小电池，这样基本就能爽飞半天了。先来试下平飞续航，我这次用的是官方推荐的530毫安时 2S 电池。来起飞，悬停油门大概20左右，动力比想象中的要好很多。它是一个 1.6 寸85毫米轴距的小飞机，刚才也看了，飞机本身算是比较重的，再加上 O4 Pro 涂船就更重了，所以官方采用了比 Flylens 75更大的电机和更大螺距的桨叶，这样的搭配确实让它动力不错，足以应对 O4 Pro 的重量。不过这样的搭配会导致续航短一些。这个530毫安时的电池我感觉用的小了，用的保守了，容量再大点就好了。平飞续航视频我做了快进，来直接告诉大家结果。全程都是这样在小公园低空平稳飞，用官方530毫安时 2S 电池飞到担心 3.5 伏飞了3分钟，飞到担心 3.4 伏飞了3分20秒。但是切记，飞到担心 3.4 伏是极限了，要立刻降落，因为 3.4 伏已经快没电了。这个电池从 3.4 伏开始，电压会在几秒内急剧下降，你就没电飞回来了。所以如果是新人的话，我建议飞到 3.5 伏就要在身边准备降落了。续航因人而异，室内慢飞可能在3到4分钟，花飞的话续航会短些。花飞我也测试了，我用贝塔 FPV 450毫安时 2S 飞到担心 3.5 伏飞了2分半，用官方530毫安时 2S 飞到担心 3.4 伏飞了2分20秒。其实这个飞机的动力还是可以的，按这个飞机的动力来说，我觉得上到750到900毫安时 2S 电池更合适，把续航提一提，同时动力不会削减太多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其实我们看同类同级别的飞机 Flylens 75和85就知道，他们用的就是750到1000毫安时的 2S 电池，续航都可以在5分钟以上。这个 Dollyfly 16用的电机比 Flylens 75和85更大，悬停油门也比它们低，所以也是可以配750到900毫安时电池的。刚才开箱大家应该也注意到了，这个 Dollyfly 也采用了 TPU 打印的电池套，但是它目前只有一个适配450到530毫安时电池的尺寸，再大的电池是塞不进去的。我觉得可以给大家开源或者直接附赠2个规格的电池套，一个750毫安时 2S 的，一个900到1000毫安时 2S 的。这样的话，想要练花飞的同学可以选450到750毫安时的电池，想要平飞拍摄的可以选用750到1000毫安时的电池。我认为我想的这个方案很可以，大家觉得如何呢？从我目前飞的这几天来看，这个飞机除了续航短点，飞行手感还是挺好的，在这种没风的小公园飞是很舒服的。虽然重，但是它有更大的电机来驱动，
悬停油门比 Flylens 低，在这种没有风的小公园练习简单的花飞动作还是可以轻松应对的。它对 O4 Pro 的增稳支持也是没问题的，大家可以仔细观察一下这个大画面。这就是 O4 Pro 机内增稳录制的，这是新机没扎机的情况下录制的，轻微的细讲也基本都被 O4 Pro 增稳给过滤掉了。最后再说使用场景，它比较适合在商场、地下车库这种室内拍摄。这种 1.6 寸小飞机的声音会比 R5 圈机声音要小。还有就是在我这种没有风的小公园练习飞行，带个电包和充电器，7、8个小电池，基本就可以双飞了。飞机和电池都很小，很便携，走到哪儿飞到哪儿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视频所有内容了。你觉得这个小飞机怎么样呢？欢迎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